Hello，欢迎大家！今天猫猫和大家又见面了，然后好久没有给大家来录制能量整合了，所以我们今天呢来录制一期能量整合的一个讯息啊，还是来先看一下双方的一个星盘吧。有先出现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底牌是太阳出现的是一个逆位，然后这个牌卡掉出来了，我们就拿出来。左边的话来看一下宝剑啊，宝剑 S 牌，宝剑 S 牌这边有出现的是一个逆位的一个情形，然后还有涉及到的是权杖3。然后右边的话会涉及到的是塔牌出现的是一个逆位，还有涉及到的是权杖10出现的是一个正位。掉出来的这张牌卡的话是圣杯8的一个逆位。那基本上来看，这个关系应该是离开的一个关系啊，就是分开的一种情形，或者说停滞，但是分开的一个可能性会更大，应该是一个分手的一个关系，因为直接先掉出来的就是圣杯8的逆位，但是好像频频有一点点回头，或者是有一点点关照的这种感觉啊。我们先来分析两个人之间的一个星盘情形。有一个人的话，应该是属于风元素的一个状态比较强一点点。双子、水瓶、天秤，但是同时的话会带有的是一个白羊啊，权杖3白羊的一个能量。另外的话来说，还会有涉及到的是塔牌的话。火星啊，也会有一点点白羊的一个特质，但是另外的话，还有可能会涉及到的是天蝎的一个能量，结合上这边权杖10，有可能也会涉及到的是一个射手的一个能量，有可能也还会偏向于是属于比较强烈。所以说从这边来看的话，这个就是属于双方之间的一个星盘。那么如果说是从这个关系里面来看的话，我觉得最开始肯定是会有一些吸引力的，这种吸引力的话比较莫名。这个莫名的话就是什么呢？就一下子或者是很突发性的一种情形，我觉得是会有一些吸引力，但是这种吸引力的话，有可能就是真的是让自己个人一下子没脑子的一种吸引力，就是好像没有说是经过很多的一些认真思考，就觉得好似能够说是对于自己个人来说带来一定的这种感觉呀，有吸引的这种情形，但是实际上如果真要说算不算是属于很强烈的这种吸引，或者说两个人之间就是所谓的这种很直接的一种就是互相之间，我就觉得好像就是这个人了，就是会有一点点这种感觉，但是没有给到我一种轻松的一种状态，尤其是在这一个关系里面，我觉得还会涉及到比较多的一种什么权衡性质，就是说对于这段关系的一个权衡，就是肯定是会有一个人最开始产生了这种主动性啊，就比如说主动去追对方啊，像左边这一个，我觉得就是属于带有这种比较强烈，因为它火象的一个特性比较强，我觉得像左边的话，白羊的一个特性，就是星盘中有可能很多行星都是属于落座在白羊的，就是这种自己个人做出的这种主动，我就要主动干嘛，跟你之间去产生很多的一种情感，很多的情谊，我要主动跟你之间的一个关系进入到这种稳定的一种状态，我要不断的对于你而言产生这种进攻，产生这种把更多的一个心情啊情绪全部都直接放在你这边，就是有可能会让右边的这个人带有一点的感觉是什么？你对于我的进攻好猛烈啊，我自己要遭受不住了，就是会有这种情形。另外的话，如果说从这个关系里面来看，还带给我的一种感觉是什么呢？快。很强烈的快，感觉是很快两个人之间的关系就确定了，很快两个人之间的状态就在一起了，但是并没有带给我一种感觉稳，因为整个的话带给我的一种状态永远都是属于一种好似我们很快就开始了，但是有根基吗？没有，双方之间根基的话是有一点点不稳定的一种情形，像这一边。右边带给我的一种感觉是什么呢？看似说自己个人有可能也是属于比较开心快乐的一种情形，但是这个人右边的这个人内在的一个直觉第六感的话，应该是属于比较强的，不是属于太多容易把很多的一些想法、心情、心态全部都诉说出来的，但是自己个人的一个第六感的话，我觉得应该是属于非常强烈。对于一些事情，有可能有一些事情出现产生的时候，我觉得不一定是属于直接先说啊，有可能真就是有些时候带有一点点小的这种冷暴力的一种状态，有右边的这个人有可能会有涉及到一些冷暴力，或者是直接有产生逃避的一种情形，就把一些事情想要就是打马虎眼，然后就让他过去吧过去吧。但是实际上在这边来说的话，右边这一个小伙伴的一个性格层面的话，我觉得稍微也还会产生有一部分的这种小问题，就是不像是属于那种完全达到我什么东西要说也能直接去诉说出来的一种情形，就是也会有一定的这种逃避性质。但是就像右边的一种状
状态来说的话，有可能心啊偏向于是属于比较大，这种心大就是什么呢？很多事情我觉得不一定能够先感受到的一种状态的话，是一种在乎点，就是有可能好像左边的这一个人有可能会诉说出来的一些话，就是对于右边来说，就是会说一些什么呢？你到底在不在乎我呢？啊，就是有些时候自己有可能都摸不明白，哎，你对于我而言有在乎吗？对于我而言有情绪吗？所以说产生了带有这种离开的一种情形，过往的一种状态下离开了，而这个关系从最开始来说，就偏向于是属于比较浅显的。这种比较浅显的是什么呢？太快了啊，快到就是根基不算是属于特别稳，所以说太快就会产生两个人之间的一个关系，并不算是属于一种真正意义上稳定的这种情形和稳定的这一种点。那么就这个关系的话，我们先来看一下两个人现阶段都在干什么、做什么，以及说是想法、心情和心态啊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先来看左边有出现的是权杖，权杖国王出现的是一个正位，然后还有涉及到的是一个节制啊，节制有出现的是一个正位，我有一张牌卡，天哪，节制啊，节制有出现的也是一个正位啊，恶魔啊，恶魔。然后还有涉及到的是圣杯，圣杯皇后，圣杯皇后，圣杯皇后有出现的是一个正位，我刚刚看错了，那是恶魔，恶魔的一个出现。然后还有右边的话有出现的，先是一个也先是出现的一个星币啊，星币10出现的是一个逆位，然后还有出现的是一个圣杯，圣杯9有出现的是一个逆位。最后再来看一个有出现的是一个星币9。星币9出现的是一个逆位。好，我们来分析一下，就是说这边有做出来的一种状态啊。首先左边来说的话，比较直接给到人的一种感觉，从权杖国王嘛，权杖国王开始，也就是说一方面肯定是正常去经营自己个人，经营什么呢？有国王有皇后，我觉得在这边来说的话，比如说对于自己个人家庭里面的一种付出，父母或者说是自己个人在这个时间段的话，确实啊，就身边比如说伴随着有一些长辈也对于他而言，让他去做自己正常该去做的工作呀、事业呀，不管说是做什么，肯定是会有自己个人的一种提升。有一部分小伙伴的话，有可能是会面临着，比如说要干嘛，看书啊，会有这种看书的一种状态。但是我觉得啊，像在这边来说的话，他做什么东西都可能有可能会有这种一阵一阵的。不可否认，在这种情形下的话，左边有可能会产生一个关系，但这个关系是直接说是进入到关系吗？不是，我觉得是因为吸引力的一个状态下所产生的带有情绪上面的这种抒发，比如说会涉及到，哎，我能不能和其他人之间聊聊天，我能不能和其他人之间沟通一下、交流一下、交集一下，这种情形的话是属于说可以的。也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中来看的话，本身也就会伴随着被一些东西吸引了，有诱惑力的一种状态下吸引了，而这种吸引了自己个人的一种情形中的话，就会产生，哎，我想去干嘛？适当性的和他人之间聊天、沟通、交流、交集，排解自己个人的一种郁闷的一种情形和郁闷的一种状态。但是呢，就像在这一个关系里面所看到的一个情况一样，有可能更多的话就是外在带给人的一种感觉，我好似在忙，我好像在怎么样，实际上内在的话，我觉得是会有一点点玩乐的一种感觉。这个玩就比如说涉及到玩游戏啊，或者是有一些东西吸引了自己，然后去把更多的心思想要去投入进去的一种状态。但是右边会涉及到的一种情形是什么呢？首先第一个，我觉得有一部分心思心态的话，是属于放在自己个人真正的这种物质的一个赚取钱财的一个赚取的一种层级了。就是说我要在这个时间段干嘛？去搞物质，搞钱财啊，在这个时间段的话去做出这一些。另外的话，这一边来说的话，有一部分小伙伴有可能真的会经常性的去找寻一些其他的一些人员来去问啊，他到底对于我而言还能不能伴随着有这种情感的一个开始呢？他对于我而言还爱不爱我呢？就是去找别人去问询这一些问题，去做出一定的这种咨询性质。这一边来说的话，我感觉有一部分小伙伴的话，真的会有涉及到这一种，就是这种给到我的一种感觉，咨询的一种感觉，就是有物质的一种消费，物质的一种消耗。另外的话，如果要来说，我觉得内在的一种情绪的一种变化，肯定是有这种情绪变化的话，就会造成自己总是害怕，好像说是自己又去做错一些什么样的一些东西，又去做错一些什么样的一个点。所以一方面的话，我觉得看似说自己可以说把一些心思放在自己身上，但是实际上没有，还是更多的怎么样呢？其实是想做出自己个人的某一种变化改变，而引起左边的这个人的一个注意。所以反
反而我觉得偏向于以现在的一个状态来说，左边右边谁的一个心态或者说谁的一个心情在这个时间段的话稍微更委屈一点点呢？我觉得偏向于是属于右边的这个人稍微带有一点，也不能说是委屈吧，就是好似自己想要去做出一些什么吸引起左边的这个人，但是实际上你说实际的行为实际上的动作，比如说主动的一种讯息沟通交流交集，在这边能够有产生吗？没有，这个状态的话确实是没有说是去产生的。那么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先来看一下，首先关于说是一个月的一个发展状态，我们先来看一下一个月，再来看一下3个月会有什么样的一种变化。有涉及到的是权杖8的一个逆位，左边啊先来看一个月权杖8的一个逆位，还有涉及到这一边圣杯5的一个正位，包括这边有出现的是一个力量，出现的是一个逆位。对于左边来说的话，我觉得一个月的时间段的话，就是想要去做出一些什么样的一个发展，好像又不能够说是做出发展，尤其是这种讯息通讯的一种情形，想说但是会把自己个人的一些想法压下来，就是会造成这种信息的一种延迟延误，甚至有可能不会就是说直接去诉说出来比较好的一种声音的一种点。另外的话，圣杯5的出现有可能自己个人情绪上面也还是会慢慢的开始去从最开始的一种吃喝玩乐到自己个人的一种低落的一种情形，就是通俗一点来说，自己也会有情绪想说什么，但是能实际上去说吗？不能，甚至有可能对于整个的这一个关系来说，自己也会暗自产生一点点伤心悲伤难受的一种心情和状态，但是我没有看到说带有自己个人主动的这种情形。而这个时间段来看，左边有可能这个人还会产生的就是属于自己个人的一种倔强性质。那么同样的，右边的话会在一个月做一些什么呢？星币6，就是说感觉从最开始的一种情绪上面所产生的一种有小情绪，想要做出一些自己个人的改变，然后去吸引起左边的人，但是慢慢的去产生了一定的一个状态了，就是什么我自己个人在这种情况下的话也还会产生带有一系列的权衡。我会权衡什么呢？这个关系是否真正值得我去做出一些付出，从自己个人的一种内在的一种情形下来看，有可能稍微会产生的一种心情和情绪的话，会开始做出一些属于自己个人想要去带有一点点动力的这种情形，或者说想要去做出一点点动力的一种状态。那么通俗的话就意味着什么？像右边的这个人有可能想化被动为主动，想要去做出某一种行动，但是这个行动是那一种呼之欲出，就是马上要行动了，但是呢会先引发的是属于自己个人的一种情绪的一种变化，就是我自己个人有情绪，我能实际上做出来真的就是说动吗？就是它是一个想的一个过程，我要开始想写作业啊，就比如说怎么样呢？我掏出我的本子了，我掏出我的笔了，但是我写出来了吗？没有，就是属于感觉两个人都是互相之间对于对方来看，你能不能做出行动，你能不能做出行动的这种情形。但是另外的话，我们来看一下3个月的一个发展状态，左边吊人的一个正位，还要出现的是一个死神的一个逆位。还有这边来看，有出现的是一个战车，出现的是一个逆位。右边的话有出现的是命运之轮，出现的是一个逆位。权杖的一个 S 牌有出现的是一个正位。最后的话，在这边来看，有出现的是一个圣杯侍从。基本上来说的话，我觉得谁的一个讯息消息有可能会更多呢？右边来看的话，做出消息的一个可能性的话会更大，也就是说，基本上3个月之内，讯息消息的话是由这个右边这一边做出的产生，左边的话确实没有，就是很多想法就是全部都是在自己脑海深处，包括这边吊人的一个出现，就是即使说在这个情形下的话，去做出了一种思绪的一种转换，但是我觉得也是一种迷，这个迷就是自己个人其实还是摸不清，我们两个人之间到底怎么样？我觉得就像从这个关系里面看到的一个状态一样啊，因为最开始就没有说产生太强烈的一种根基稳定的一个状态，所以说这个关系保有很多的一种爱意或者是情谊吗？没有，而是属于在这一个状态中来看的话，我觉得最多会留有的是来看有没有可能带有一定的吸引力。毕竟最后来看右边的话，有可能自己个人所做出来的一些行为，或者是所说出来的一些话语，有可能对于左边来说会产生带有一定的这种吸引力的一种情形。所以相当于在这边来说，左边自己没有做出主动的一种状态下，右边的这个人做出了一系列的主动，只是对于两个人之间的一个关系来说还能伴随着有聊天有讯息，互相之间的一种沟
沟通交流和交涉。但是对于左边自己个人的一种心态来说的话，意味着什么？不管再怎么样去做，有可能左边这个人他自己的一个心态心情已经过了最开始的这一股新鲜劲儿了。左边会带给我的一种感觉啊，真的就是有这种3分钟热度。所以如果对于这个关系，如果你们问我算不算是属于真正意义上正确的这个人，就是说正缘的这种状态的话，一般不像。而且的话，就是对于整个的一个关系来说，有一些喜欢吗？最开始会有，但是这种喜欢的话是比较浅显的，就是真的就是说感觉像追到手之后，两个人之间产生了一系列的关系，包括说双方之间去过一段时间之后，就好像这种热情劲儿激情劲儿下降了之后所产生的一种好像没有那么多的一种精神劲儿了。所以这个关系来看能够去产生讯息交流交集，但是并不代表对于这一个关系而言能够带有这种长久持久的这种稳定性质。所以在这种情况中来说的话，如果你们放不下对方啊，互相之间想聊想互动的话，那可以。如果你们能放下，那真的是对于你们来说我觉得太好了，去追寻属于自己个人的一个新人都比这一个状态来好。对，来看一下，首先先出现的是一个回归的一个出现的话，代表的一个状态，也就是告诉你们啊，需要怎么样的思考这个人对于你们而言是不是真正意义上的一个适合，是不是真正的契合。如果说你自己个人思考好，过了这一个时间段了，就自己都考虑清楚了，觉得这个人啊不算是属于太适合，不算是属于太契合，放下也可以，没问题。就互相之间对于彼此来说，我觉得都不算是属于太过于适合契合的一种状态。而另外的话，我们再来看这边有出现的第2张牌卡的话，是属于呼唤，属于自身的一个灵魂伴侣啊。那很直接就说明目前的这个人并不算是属于你们自己个人彼此的一个灵魂伴侣，只能说人生中去互相之间去经历的一种，就是说这个关系吧，或者是带给彼此成长的这一个关系，可以说会有这样子的一种情形。但是另外啊，在这边来说，呼唤属于自身的灵魂伴侣之后出现的一个结婚，如果说是按照这种情形，那么就是下一个有可能对于你来说才是最好的。这个的话比较一般啊，不算是属于这种特别好的这一种情形，甚至有可能对于你们来说会造成的一定的这种影响力的话比较大，就不算是属于你们自己真正意义上的这一种就是说稳定的这一个关系。那对于这一个人的话，我觉得就先到此为止，没有必要说是去做出更多的这一种想念念想。当然你们自己个人如果放不下的话，可以说也尝试怎么样的跟这个人之间再有这种信息交流交集，但是还是要切记啊，假象的一个出现，别把对方想象的太好。如果想象太好的话，其实只会对整个的一个关系而言造成的一些问题会偏向于比较多。比如说互相之间即使再有信息沟通交流交集，达不到自己的一种内在的一种真实的一种心灵心态，或者说达不到彼此之间这种内心的这种真正的这种碰撞感，其实也还是会有一些问题。对，我们来稍微看一下，如果你选择这一个下一个人，有可能他跟你之间的话会涉及到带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些点吧，或者是他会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个特质，稍微的看一下。先出现的是一个年龄差异，说明的话本身这个人对于你而言的话是会伴随着两个人之间有这种年龄差的。什么时间呢？这边有出现的是夏季，夏季的话你可以理解成为稍微最热的一个时间段，基本夏天嘛，夏天就是秋天之前，有可能就是属于会涉及到这一个人他有可能跟你之间的一个到来啊，包括说两个人之间的一种互动，算是属于还可以啊。但是这边来看还有出现的是即将到来的新邂逅，包括结合上这边你必须远离，以你必须远离的一种情形下来说的话，就是属于对于现在的一种生活情形，现在的一种生活状态，只有说做到了这种远离的一种情形，有可能才会去伴随着这一个新人的一个出现，或者说是怎么样呢？当你自己个人真正调整好自身的一个状态，达到一定的这种想法，回归之后的话，有可能才会说真正意义上去产生属于自己的一种比较好的一种情感和情，就是你想通了，你比如说该停下来的停下来，对吧？或者是该解决的一些事情解决完啊，那有可能才会说是慢慢的迎来下一个，而不是属于你的状态在比较乱或者是有情绪化的一种情形中产生这个新人啊，不是。然后再来看一下最后一张牌带给我们的一个建议点啊，精神上的一个灵魂伴侣。如果说要按照这种情形下来分析的话，说明新人对于你而言是能够明白你的一些心态，明白你的一些状态，就是他能够让你体会到的一种感觉是什么呢？好似我能够在不说我自己个人所想要的一些东西的一种情形下，他能满足我的一些想法，或者说他能明白你的一些想法，就是大家之间精神上的这种契合性质的话，还是会偏向于比较强。所以说对于这一个过去的一个旧关系，
是可以说产生聊天互动，但是你如果想把旧关系往下去坚持的话也行，那肯定就是属于一个人辛苦呗。就是过去救人的话是可以说涉及到带有这种讯息的一个点，聊天、沟通、交流和交集的这种情形和状态。但是同样的，如果对于你们自身的一个情形下来说，你们决定放下的话，那基本上你们就可以迎接属于自己个人的一种新恋情了。就是当你自己真的做好这种决定之后，有可能新恋情自然而然的就会靠近你了。整体大方向来看的话，也就是属于这种情形啊。那这个就是关于我们今天的一个能量整合啊。同样的，我觉得符合你们自身的状态可以听一下，不符合不需要强行去套入。更重要的是什么呢？我们过往不管说经历了什么，就像刚刚在看一个问题的时候，有抽到的那一个建议牌卡，就是不管说是过去怎么样，你觉得有些东西是幻象，你觉得有些东西你会恐惧，但其实我们都真正怎么样的发生了，就是相当于在感情的生活中，我们过往发生了很多东西，不是说现阶段你做出补救就能直接说带有着这种补救的一种状态，我们更重要的是在发生了这一些东西，不管说是好还是不好，你是想挽留还是说想要离开，你需要去做到的是就现在的一种情形下做出更好的一个选择抉择，包括说更好的一种状态。就像是比如说过去的这个人对于你来说，你明知道你有可能都不会跟他之间进入到最后的一种婚姻或者是长远长久，有些人心里面会想着哎呀舍不得啊，不然就是两个人之间再纠缠一段时间吧，纠缠着自己好歹也觉得说这个人好似还在自己身边，但是有没有想过这个对于你自己来说也是一种时间的一个浪费呢？但是啊，不是说所有的人都会是这种想法，有些人就会觉得我就要纠缠啊，我就要纠缠，纠缠着我就开心，纠缠着我就快乐。不管怎么说，你们是有自己个人的一些想法和心态，但是我都希望你们能去做到的是，达到一种真正自己上面的这一种理智，以及说自己个人真正能够明白说我到底想要的一些东西是什么。其实就像基本上有些情感的一个显现啊，基本上产生问题，不可能说是一次两次，然后你们就会怎么样呢？就觉得说好像不行了，就相当于是重复性多次。既然重复多次，有些东西互相之间都没有办法说磨合好，没有办法说改变好，怎么可能会说是在下一次的一个过程中就真正意义上做出改变呢？你或者是对方有些个人的一些习惯，不一定说是能够真正的去变化和改变，不如说是在这种情况下找寻一个真正能够跟自己个人的脾气、性格，包括说自己个人的习惯所磨合到的这一些类型的人，然后比较稳定的、开心快乐的去往前去走，对不对？当然，这个是属于你们自己个人的选择了。那么我们今天的一个讯息就到这里了，下一期我们再见，拜拜。